Hello, everyone. My name is Quinn. 今天我给你读的儿歌是《一把锄头两面光》。一把锄头两面光，挖块菜地四四方。又种葱花，又种蒜，又种萝卜，又种姜。姜味辣，葱味香。萝卜甜得像冰糖，很抒情。